今天介绍一款 AI 各种大模型的安装平台，就像游戏界的 Steam 一样，叫 Pinocchio， 这是它的网址。Pinocchio 呢，它是一个类似 Steam 这样的一个平台，就是可以安装各种大模型，可以一键安装，说你不用去执行各种安装 Python 的环境啊，去下载各种模型啊，去 GitHub 上去可隆，把代码下载下来，去安装各种包，它全部一键帮你搞定。那我们现在下载去看一下整个过程，我们以 Face Fusion 为例去演示这个场景。先点下载，下载有我这里开启了沉浸式翻译，就会自动翻译成中文。Windows、Mac 和 Linux 都支持。我们以 Windows 为例，点击下载。因为我之前下载过了，所以这有一个标号一。好，下载完之后解压，我这里已经解压了。解压之后双击就可以安装了。双击自动安装，安装完之后就会打开。打开之后点击设置。设置这里要设置一下你那个软件，也就是你的 AI 模型啊，各种下载的软件都要安装到哪个目录，去这里设置。设置完之后点保存，设置完之后点击这里回到首页，点击查看，发现我们在这个输入框里输入要搜索的各种 AI 软件，例如 Face Fusion。 好，点击下载，这时候下载的是安装脚本。安装脚本下载完之后，左边会有一个安装按钮，点击之后就开始正式的安装了。安装过程取决于你的网速和计算机的性能。这里安装完成了，然后左边的菜单会发生变化。点击 Launch Default， 这时候开始启动，它有一些模型还需要再下载。下载完成之后看到这个 T860， 这个端口可以直接打开。然后这时候就可以使用了。有一些模型它需要现在下载。看我们选中了一些模型，它又有一些模型没有下载，又重新下载。这时候我们上传一个图片，上传一个视频，就是用上面那张图片的人脸替换视频中的人脸。看一下预览效果，我看到后台有正在处理，到这里安装就结束了。后面将推出 Face Fusion 的详细使用教程，请大家关注，谢谢，下期见。